发族咬不动，老得快，营养师帮您解答。根据日本一项研究发现，没有牙齿无法咀嚼的老人，罹患失智症的风险会增加1.9倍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咀嚼功能和身体的神经运作、协调能力有关，所以牙齿越少，记忆和运动方面的能力都会变差。大脑精密的调控咀嚼动作，牙口不好的长辈不喜欢咀嚼，会让口腔肌群退化，也间接影响脑部的功能。现在来教大家如何增加咀嚼力，远离失智。1. 首先把嘴巴张大，重复2到3次，伸出舌头后再收回。2. 嘴巴持续张大，在左右摇动舌尖2到3次。3. 平时练习绕口令，例如福华饭店护发护肤，和尚端汤上塔，塔滑汤洒汤烫塔，训练舌头和口腔肌肉。除了上述这些练习，也可以尝试一口饭咀嚼30下。另外，多吃核桃补充营养也是很好的方法哦。快分享这个影片给你身边的朋友，一起揪长辈来做咀嚼力健康操。